這才叫 Ultra 嘛！還好，在被2台 Pro Max 的蘋果式命名震撼之後，這一代 Ultra 終於代表影像旗艦回來了。在我看來，這一代17 Ultra 意義非凡，小米終於找回了做 Ultra 的手感了，我願稱之為12S Ultra 正統續作。2台機子，一台徕卡版，一台普通版，全部都是我去楼下的小米之家買的。对比之后呢，我建议啊，这次要买17 Ultra 就买徕卡版，独占那麼多好玩意兒，只加500。講個過分呢，我覺得標準版17 Ultra 只是怕一次性漲價太多挨罵才出來的，徕卡版才是純血的真正的 Ultra。不過後面反正要誇的，那這個醜話我還是說在前頭吧，這些也是有代價的。首先，雖然這一代光電模組大的超級多，但最近對焦距離更遠了，微距肯定是夠不上了，而且連續無損光電聽起來很帥，但是現在17 Ultra 的運用還有點不夠爐火純青啊，後面我們再展開。有小米打頭陣啊，這一代影像超大杯都太讓人期待了，還在等今年其他 Ultra 的小伙伴扣個1。先看看小米的硬件吧，主摄改成了國產的1英寸 Logic， 長焦更是重量級，嘿，大變樣了，雙長焦直接合2為1，改成了連續光學變焦。甚至與此同時還是2億像素，這個就很讓人害怕了。尤其是我這種摸過 Xperia 的，當時那個全損畫質給我留下了不少的心理陰影啊。這個長焦體積就這麼大，但這硬件我覺得倒不是最重點的。為什麼覺得小米17 Ultra 對位了？氛圍感最重要。從這個機子掏出來的一瞬間，從這個立體的徕卡標到刻着徕卡 Germany 的邊框，甚至手摸上去的觸感，都在反復提醒你，尊貴的小米用戶，現在你是徕卡用戶了。解鎖屏幕，這一字體真徕卡，連壁紙都是個掃街壁紙，而且賊搞笑啊！它這個主題就叫徕卡生動和徕卡經典，徕卡版專屬的，就連進入相機界面之後，徕卡版的小圖標、字體、快門按鈕全都是重新設計的。你看這個快捷設置，徕卡版的這個界面多對勁兒啊！普通版這個跟紅米也拉不開啥差距。這個時候，你再看看付出這500的差價，你將會獲得什麼呢？變焦環、獨佔的機身設計，一整套手機殼和鏡頭蓋，軟件上面一套獨佔的系統主題和相機 UI、水印、徕卡一瞬拍照模式，再加上專屬的徕卡濾鏡包、鏡頭包哦，還有徕卡版硬件才能有的相機同款的 CAI 認證，這500塊錢包值了吧？徕卡版的這裡面有幾個這個嘰里咕嚕的不知道是什麼東西，全英文的。但你想知道它是怎麼樣的，你可以點這裡啊，裡面會有一些樣片給你預覽。它這套給弄的，這還是小米嗎？這給我幹哪兒來了？然後我才發現啊，這可不是小米它自己編的。那給你們看一下徕卡自己的軟件，徕卡自己的這個軟件也是這個濾鏡集，你知道吧？然後我們點開來，一樣的操作，一樣片去預覽。這也太尊了吧！啊，這500塊錢有點值啊！屌不屌？拍一張照片出來，水印浮誇到不能更浮誇。小米17 Ultra 擺徕卡，你說是不是徕卡終於搞出了一台自己喜歡的機子了？狠狠地展示一下存在感。然後就得說說氛圍感最足的模式，徕卡一瞬，這可能是這幾年小米最風格化的色彩效果了。徕卡一瞬在相機裡面是一個單獨的模式，這裡面乾淨的不能再乾淨了，除了焦段還有曝光，沒有任何需要你糾結的參數。這個色彩吧，不能說不準，只能說完全不沾邊。冷色環境它會偏得更冷，暖色環境直接放飛。用這個模式拍照就有點像開盲盒啊，有時候挺瘋，有時候看着還覺得挺好看的。你看這個菜市場，一下子那個老港味兒就出來了。而且現在你看到的只是一個預覽，重頭戲再按下這個處理鍵才開始。現在你這張照片的 Ultra RAW 會直接上傳，小米用數十萬張照片訓練出來的雲端大模型狠狠處理，最後這樣的照片就會變成這樣。有時候色彩會變得更毒，層次分明；有時候反而感覺細節變朦朧了，層次變弱了。但有一點是明確的，這個模型處理出來看着確實很光學。不廢話了，彈幕選出你喜歡的照片效果。看看这個空氣中的光束啊，增強之後就仿佛被凝固住了一樣。這個椅子居然可以增強清晰這麼多，還沒有一點數碼味。然後這個徕卡一瞬雖然是模仿當時的街拍相機，實際上一點也不，掃街巨容易糊。如果要街拍的小伙伴，還是老老實實回到街拍模式玩去吧。要是還要想找點問題的話，我遇到有幾次圖片上雲會莫名其妙的失敗，重來一次就好了。並且這個上雲之後的照片水印是不能再2次編輯的。
但如果你提前編輯水印，圖片又不能上雲了。所以要刷水印，最好要在拍之前考慮清楚哦。第2个重點，光學變焦。先給你們看一下這25毫米的變焦範圍是多大，你覺得咋樣？其實小米這一波基礎交互弄得挺無感的，拍視頻焦段變過去的時候也可以很絲滑的過去，所有的操作也都跟以往沒有差別。如果你不提前知道是不會有感覺的，而且畫質我幫你們驗證過了，完全不會像 Xperia 那樣大清光學。不過可能很多小夥伴沒有意識到，其實光學變焦硬件玩得好只是一方面，軟件那更是地獄級啊！理論上2億像素的變焦能夠做到3.2到4.3倍的無損，還能做到6.4到8.6的等效無損，還能做到12.8到17.2倍的等效無損，幾乎就完全接上了。你就說哪家旗艦有這個本事搞得這麼無縫？但是可惜，上面說的這些都還沒有實現。變焦到4.3倍之後，變焦模組就停住了，並不能再利用變焦實現更大範圍的無損畫質，可以鞭策一下。第3個重點 ，Low-Fake 本質上不是什麼新東西。小米17 Pro Max 上那個光影獵人950L 同樣支持。榮耀、華為這2年也有旗艦機用了 Low-Fake， 原理就不解釋了。理論上它能做到單幀高動態範圍的效果。首先要明確的一點是，拍照片幫上的忙並不太多，比自家上代是進步不少，但是和另外幾家打的是有來有回。但是呢，拍視頻才是它的舒適區，高光壓制夠狠，而且因為前期保留了更多亮部的信息，所以在處理燈牌、夜景這種大光比的時候更加得心應手。你看這裡看着像是一盞燈，哎，其實人家是燈箱啦，有字的。而且你看這一片 LED 也是因為有足夠的寬容度，保留住了色彩。還有這一代徠卡版專屬的變焦環，我挺喜歡的，感覺比那什麼相機控制有排面多了，好吧？我就很喜歡這一種很有情緒價值的小設計啊，再加上這個鏡頭感，金屬的，每一次都要取下來揣口袋，很麻煩，但我就樂意，你管不着。唯一我覺得有點小問題的，就是變焦環的質感還有提升的空間。而且豎拍的時候，一誤觸，拍着拍着就成了0.9或是1.1了，想要調回來吧，又很容易調過頭了，頭大。不過除此之外，這個變焦環我覺得是個好思路啊，我是很怕每一次在小米創新的時候調太多次了，到時候搞得人家都不敢整活了。我覺得手機廠商搞影像，大膽點好，好玩愛玩。我覺得還有一個挺有意思的策略，你們也可以發表一下你們自己的看法哈。小米今年在大杯和超大杯上差異化拉得非常大，在 Ultra 上面做出的選擇，一切是為了拍照服務。它作為手機的部分，並沒有像小米的其他旗艦機那樣追求參數橫向對比的領先。充電、處理器就是小米正常水平，屏幕從上一代的2K 屏升級到了1.5K 屏加超級像素。電池雖然堆到了6800毫安時，擱往年你還能是這個，但擱今年你只能是這個了。但是 Pro Max 呢，直接把影像砍到堪堪能用，在情緒價值和日常體驗上面玩花活。要知道啊，這一代 Ultra 的厚度比上一代薄了接近1毫米，小米把多出來的空間省出來做手感，放手指剪毛鏡頭凸起，也沒給加電池，看得出來小米在 Ultra 上面做出了和 Pro 完全不同的選擇。換句話說 ，Pro 往上加預算，既可以升級到 Pro Max， 也可以升級到影像 Ultra 嘛。比起把 Ultra 理解成一台更高配置的旗艦機，小米更像是在給攝影師做一台趁手的攝影工具。這一代的變焦環還有連續光變，我覺得這是一個很攝影的方向。咱們再回頭想一下小米的影像，其實對現在旗艦機影像的格局影響真的很大。還有人記得那個長條的水印是哪一代小米搞出來的嗎？徠卡生動和經典雙模式也啟發了很多廠商。還有影像套件，你看現在誰不想出一個影像套件來證明一下實力？掃街模式也引起了很多人對快拍的重視。在我心裡，對影像的探索就是 Ultra 的基因，倒是希望以後的 Ultra 能夠繼續帶來更多的驚喜吧。OK， 那麼以上就是本期視頻的所有內容啦。如果這期視頻對你有所幫助的話，記得給我點讚3連關注哦，這對我來說非常重要。那我是切莉，咱們下期再見吧，拜拜。